东西方在比较，我们今天在它的饮食结构中比较呢，你会发现东方人啊多吃蔬菜。为什么我们多吃蔬菜呢？是因为我们是一个以种植为主的一个农耕文明。西方人多吃肉食，所以我们今天去跟西方人比吃肉，我们吃不过人家。我到国外去跟外国人有时偶尔吃顿饭哈，他要的牛排啊，比如美国人这么大一块牛排，我觉得那一块牛排够四个人吃的吧，他一人全吃了，我们吃不下去。我吃下去不是说我吃得动吃不动，是我这胃受不了，我根本就消化不了。那么西方人这个吃牛排一定要问你，你要几分熟的，对吧？中国人都认为我这熟得必须得熟了，这饭有一丁点夹生我都不能吃啊。所以中国人一直认为啊，我们东方文明熟是吃饭的第一标准，是重要标准，而西方人认为生是第一标准。所以我们这些年还算习惯点的，学会了很多西方吃饭的方式。在早30年前啊，我们去吃西餐从头到尾都不适应。第一，先吃了一盘沙拉，所谓沙拉都是生菜。那中国的生菜呢，就是仅限于一些小菜，比如一些拌菜啊，比如它的主菜上来啊，它的牛排上来啊，他问你要几分熟。那么我记得当时我们去吃餐厅吃牛排的时候，跟服务人员说我要嫩一些。中国人认为的这个肉嫩一点是咀嚼不费力的一种表现，而西方人认为嫩一点就是生。所以我第一次吃牛排的时候上来说呢，基本上都是生的啊。我们人类最初呢是吃生的啊。为什么吃生呢？因为我们跟动物没有区别，你看哪个动物煮熟了吃啊，我们跟动物是一模一样，就是吃生。那为什么后来改为吃熟食呢？是因为偶然的情况下吃到熟食，比如这种山林大火，有的动物被烧死了，那么人捡到这种烧死的食物呢，啊，烧死的动物，那食物依然可吃，而且还比较容易消化。我看过一本书就讲哈，就说人类的这个进化跟吃熟食有关。由于人类的进化，吃熟食使大脑加快了它的进化，啊，这可能是有道理的。所以人类这个在吃熟食方面就开始由被动到为主动。那主动的第一个方法呢，就是把它煮熟。我们今天的麦子为什么都要磨成粉？这基本上东西方都一样。比如我们磨成粉是蒸馒头烙饼，西方人磨成粉是这个烤面包，它一定要磨成粉。磨成粉熟了以后呢，它比较易于吸收。如果你吃生麦子呢，什么下场呢？就是你怎么吃进去的，你大约就怎么拉出来。我们吃过啊，我年轻的时候在农村待过，麦子快要熟的时候，我们到麦子地里去的，抓下一把麦穗揉一揉，一吹啊，那个这个麦壳什么就吹掉了，然后就把这麦子吃了。一开始还嚼一嚼，那时候年轻也没有多大耐心，有时候一把吧嚼两下就咽了，咽了以后顶多过一天你就又看见那麦子了啊。所以呢，这麦子你要生吃整吃的时候，它不易消化，不易消化，它在你的肠胃当中不得已吸收呢，你就不提供热量。所以古人就逐渐发现啊，如果把粮食做的就是精心细作的时候啊，它会省粮食。我们今天西方人也有蒸煮，东方也有烧烤。那么烤呢，它跟煮一样，它是人类最原始的一种烹饪方法啊，一烤这油就滋出来了嘛，它直接见火。人类喜欢这个吃烧烤啊，吃烤呢，它肯定是源于自然的一种启发啊，自然山火一弄，大火一着啊，动物就烤熟了，一烤熟了以后发现这肉香。那么西方人呢，西方人最初呢是烤面包，对不对？我去年吧，我去这个意大利啊，看到这个庞贝古城啊里头的这个烤面包啊，历史上2000年前的人怎么烤面包？2000年以来，西方人的烤面包是这个从未间断，所以西方的今天的主食都是烤面包。再有就是你去土耳其啊，我去土耳其那烤肉比较邪乎，它叫旋转烤肉，这么粗，有1米多高啊，在那转着，烤的全是流油啊，拿刀一点一点切，吃多少切多少，还不是切，是削，往下削，刀飞快。那么人类早期啊，吃这个油脂啊，更多的是动物油。我们吃大量的可以食用植物油，也无非就是近年的事啊。过去我们有个词儿叫“民脂民膏”，这个“民脂民膏”脂膏是两种什么东西呢？古书上是这么解释的，说啊，有角的啊，比如牛羊，
它这油叫脂，无角的呢就叫膏啊。所以牛油、羊油统称为脂，那猪油就称之为膏啊。古人就比较辛苦，很少吃油，所以古人很少有发胖的。这油呢会在身体内沉积。我们今天每个人吃油量比我们小时候要大很多啊。我们小时候每个人每个月只有半斤油，250克啊，每个人，你们家里四口人就2斤油。你今天说2斤油怎么够吃的？我吃一回水煮鱼就没了。对，那时候一家人一个月就2斤油，所以油呢，在起码在我年轻的时候还是一个非常匮乏的物资。我们在上世纪的50年代末60年代的困难时期啊，我们那时候极度的缺乏粮食，所以国内曾经有过一段呢叫做饭的技术革新啊。这个运动呢很有意思，发明了一种做饭的方法叫双蒸法。我跟年轻人聊，他们都不懂，说什么叫双蒸法。我告诉你，他们当时做饭的时候，所有的饭不管是米饭还是玉米饭啊，玉米都是用两次蒸熟，不是一次蒸熟。比如说玉米啊，它首先先蒸一五分熟，蒸一五分熟，把这半生不熟的玉米呢拿去磨，磨成粉状以后呢，再拌着水蒸成馍啊。所以呢，这种蒸法好处是什么呢？就是过去一斤啊，一斤玉米能蒸出一斤半来，这样能蒸出2斤半来。这个米饭也是这样，米饭的双蒸是第一次先蒸米啊，把这个米呢这个蒸熟了，然后兑水以后再蒸，所以一斤米能多蒸出一斤饭来。那么吃下这饭管用不管用呢？据当时的报纸说是管用的，因为群众吃得红光满面，生产劲头十足啊，嘴里还觉得这个啧啧称奇啊，所以这种双蒸法在度过了那个困难时期就销声匿迹了。今天的人可能都老一点的人可能还记得住那个双蒸法，而年轻的人根本就不知道双蒸法是怎么一回事了。蒸饭啊，是我们到今天每家每户都沿用的一种简单的做饭方式，但是过去请人吃饭可以做成全蒸席，我们今天很难吃到全蒸席，对吧？我们今天吃的这个菜就是各种烹调技法，从一开始的拌凉菜一直到最后的大菜上来，不停的变换这个烹调技术。但是江苏啊，前些年我去江苏的时候吃了一次地道的全蒸席。这个蒸菜啊，在过去啊是一种非常高等的一种啊宴请方式。为什么蒸菜成为宴请方式呢？我们今天都觉得得炒菜得颠勺啊，是吧？蒸菜全是大锅蒸出来的，这是怎么回事呢？是当年人的结婚跟今天不一样。我们今天结婚啊，就是一年四季随时可以结婚啊，什么时候都可以举行婚礼。一般的情况下选个节假日就可以结婚了，但是过去不行。过去的人一年四季都在劳作，结婚就赶在春节，赶在过年的时候。那结婚的时候一定要请人，一请人几百人吃饭啊，几百人吃饭，你如果光靠炒菜你肯定供应不上，因为过去没有煤气啊，过去都是那种简单的煤炉啊，你用煤炉去炒菜你肯定跟不上。所以在江南地区就出现了一种蒸席，从头到尾都是蒸，尤其人多，那时候又没有大的空间，都在露天吃饭啊，在0度左右的气温中，所有的桌子上啊，一大锅一揭锅几层屉全部一模一样的蒸菜啊，有蒸蔬菜的，蒸鱼的，蒸肉的，尤其那种咸鱼和腊肉蒸的啊，高温蒸完了以后特别的香。所以一道一道的蒸席呢，保证了所有桌都非常的，这饭菜非常的热。我们人认为哈，我们自己这个饭菜跟西方菜有一个不同，西方人对凉的概念哈，没有我们那么强烈。
我们认为请人家吃饭，饭菜一凉，这饭菜的等级就不够高。而中国人认为这菜是温的，就是凉的，还不是真凉，是温的就算凉，所以一定要烫嘴。很多菜就是，尤其过去的很多人很喜欢吃烫嘴的菜。真正古人吃什么，我们今天只能从出土文物里啊，慢慢的去判断，或从古代的文献中去找到它。我们中国人吃的一次大飞跃呢，是在汉代张骞出使西域以后，就带回了很多东西啊，比如我们今天随时随刻都可以吃到的黄瓜，那是从汉代就带到中国。那么他一开始进来的时候不叫黄瓜，叫胡瓜。我们都知道胡子打头的都是外来的啊。今天好像黄瓜是绿的，为什么叫黄瓜呢？对吧？黄瓜是到老了才黄呢。就据说呢，原来十六国时期呢，这个出身这个贫寒的啊奴隶的这个石勒当上了皇帝以后呢，他建立了一个赵国。由于他祖上呢属于匈奴的一支啊，那么他当然知道胡人这词呢就有贬低的意思。胡人是站在汉人的角度上说他们是胡人，所以就下令就说不许说这带胡的，避讳改了他。所以那时候胡瓜就改成了黄瓜。你比如石榴啊，石榴这个古代也叫安石榴。为什么叫安石榴？它产生于安息国，就是今天的伊朗。葡萄呢，葡萄这俩字儿写法太多，今天这个葡萄这两个字是固定的。历史上我看到最多的葡萄呢是写蒲草的蒲啊，就我们常吃的那个桃的那个桃。那么齐民要术中写的就这个很清楚啊，就说这个葡萄呢是当年张骞出使西域到大渊国啊取来的，然后回来就种，那玩意儿很好长，它是那种攀岩的嘛。我小时候还种过葡萄，葡萄那东西挺容易种的，剪两个干枝插在土上就很快就活了，大概两年以后就开始结葡萄。那我们都知道这种蔬菜类水果类啊，还有呢就是带有异味的，这个也可以叫调料，也可以叫食品。比如我们就是我最爱吃的啊，有一种食物，一种菜吧，叫香菜。香菜在北方的生活中呢，往往都是做配菜，比如吃馄饨的时候切点香菜末，是吧？但是香菜是可以做主菜吃的，比如啊，香菜可以拌着吃，也可以炒着吃，但是很少有人炒香菜，因为觉得它那个味道太冲啊。涮火锅的时候可以直接加一筷子香菜，都可以涮。香菜呢，这个我记得我小时候我爹就管它叫盐水啊，山东人嘛就叫盐水。据说现在华北地区的人基本上还管香菜叫盐水呢。盐水是一个很老的名字，据说它最早就叫胡髓，那肯定是从外来的嘛。再有就是我们所知道的胡萝卜。你看胡萝卜这东西就有意思哈，很多人吃萝卜不吃胡萝卜，很多人吃胡萝卜觉得生着吃还能勉强，熟着不吃觉得它有异味。所以这种带有异味的东西往往都是外来的。我们中国人啊，或者说中国这块土地上所产生的很多蔬菜让我们吃起来都是比较正常的味道，但是外来的东西往往带一些异味。这种异味一旦你喜欢它以后，它就会变成了一个你特别喜欢的食物。那调料类都不用说了，我们都知道芝麻啊，芝麻我们过去这个烙饼啊火烧啊弄个芝麻。那大蒜就不用说了，大蒜很多人特别愿意吃，但是吃完了以后最好是晚上吃啊，没有社交活动的时候吃，有社交活动的时候吃大蒜那个口气非常的大啊。所以大蒜最早也是外来的，叫胡蒜嘛，还有胡椒什么等等等等。中国人啊吃的东西呢，第一是品种比较多，就中国人什么都敢吃。第二呢，手法多。我们刚才说了，挤一个面条，我觉得今天如果我们在网友这儿征集啊，我估计列100个中国有名的面条啊，都可以列出来，有100种啊。你要一天吃一种，你得吃3-4个月，对吧？那么第二次中国的这个食品比较增加的时候是什么时候呢？是明代晚期。明代晚期呢，哥伦布发现美洲大陆以后呢，带回来了很多食品。这个食品呢，是使我们的这个中国人呢，急剧增加了一个基础保证。他引进了两个很重要的东西，第一个呢是玉米，第二个是番薯。这两件东西呢，都是耐贫瘠、产量高的。中国过去的我们说的稻黍稷麦菽这种五谷杂粮都产量极低。
它这两个农作物都是从南美引进的，所以使中国人口骤增。我们明朝末年一亿人口，将近一亿人口啊，人口统计到清初康乾盛世的时候已经有四亿人口，人口翻两番，跟有基础的粮食保证是有直接关系的。那其实宋代是个界限，就中国人的很多习惯都是宋代定型的。我们今天比如我们吃三顿饭啊，早中晚三顿饭，我们在宋以前就唐以前就吃两顿啊，上午一顿，晚上一顿啊，这个晚上就是傍晚。因为过去的人跟今天有点不同啊，今天的人的休息时间比较短。为什么休息时间比较短呢？因为你休息时间呢是最节省能源的。过去的那孩子家里穷，一饿就那当爹当妈的说赶紧睡觉去，一睡觉就不饿了。为什么？他消耗少。那过去的人都是日出而作，日落而息，所以这个我们想啊，现在是冬天，冬天这个长达12个小时都是黑夜，所以他都睡了。我们现在一般人不会超过8个小时的睡眠啊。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呢，就是这种自然的情况下呢，我们过去吃两顿是可能的，就是一个是朝食，就是早上吃的，一个是夕食，晚上吃的啊，中间就不再吃饭，早上吃的晚一点，晚上吃的早一点，就把这时间衔接了。那么到了宋代以后呢，第一是宵禁解除啊，有时间可以拉碗；第二呢，宋代的这种饮食商业非常发达啊，我们从《清明上河图》上也可以看。从我们的后来的《水浒传》中的描写中，对宋代的人的笔记小说中，大量对宋代的饮食，包括饮料啊，它有很多，比如桂花汁啊什么的，就类似我们今天的这种各种饮料，宋代都非常齐全了。他吃这个面食也变得非常复杂，除了我们刚才这个说的这些啊，就是我们说的这个烤、煮、蒸这三个手段呢，它可能还有参加了更多的其他的手段，能使这个面食做得非常的丰富。那么宋以后我们中国人的这个生存状态呢就比较定型，就知道一天吃三顿饭了啊，早出晚归三顿饭。三顿饭尤其三顿饱饭，在过去的过日子的衡量标准是一种高标准。那我们中国人吃饭的方式呢很有意思，在世界各国也比较独特啊，就是我们的这种共餐制，就大家围着一个桌子吃。其实我们最早不这样，我们都是自己吃自己的，叫分餐制啊。我们今天觉得分餐制是西方人带给我们的，其实我们最早也是这样。我们至少到明朝的时候，那个分餐还很严格呢，高等级的宴会分餐是一人一桌，它都不仅仅是一个餐盘，是一个桌子，一个人。那为什么有一种小桌子，有这个桌子一半这么大，叫窑桌啊？啊，它被叫俗了，叫小油桌，就是一人一个，啊，你的吃东西都在你这上面。那么，这个共餐制呢，实际上是游牧民族带给我们的。首先是蒙古族啊，就是元朝的时候呢，这个我们至少出现了火锅啊，这个火锅很有意思。我觉得火锅是一个特别简易的而且行之有效的一种吃饭方式。我们今天特别愿意，尤其我特别愿意去涮个火锅，就是你喜欢吃什么加点涮涮，马上蘸点佐料就吃了。那么这个方式是蒙古人教给我们的。当时呢这个火锅呢就是到哪儿了支起一大锅，哗一热，水一开，这肉往里一受热熟了，拿起来蘸点盐就吃了。那时候没有这么复杂的这个佐料啊，现在各地的这种火锅的佐料都是非常独特的。但是汉族人认为你这吃法有点实在是太野了，这个不文明嘛。但是呢他吃的非常新鲜啊，很新鲜，所以火锅呢就一直一直保留下来了。到今天为止，尤其到了冬季啊，在比较寒冷的日子里啊，全家人或者是一群朋友围着一个火锅吃饭还是很惬意的事儿。